人口老化，气候变迁是目前正重要的议题。农业部举办智慧农业、渔业的展览幕，有来自20个国家400间企业，展示超过2000项创新的产品，带观众朋友做伙来看卖。市地的农民用手机就会当轻松将伊40度的低调调温度。这场展览结合智慧农业、跳木业甲水产业，利用 AI 技术来改变传统渔业、农业、跳木业做事的方式。阮以前阮咧市地，我们迄场内底有40栋低调，知道？阮爱逐栋行，无都休困。我们现在有智慧的管理，所以阮会当逐栋的温度拢随看会到，所以阮看一分钟就看了。除了跳木业有运用这款智慧的科技，农业嘛有，为着要因应超高龄社会，真侪时段无方便顺产水，爬悬爬低，透过科技的斗相共，农民只要离手机就会当连续碰蒲开水引蚕。智慧农业是安怎呢？就是讲伊是运用云端的技术，伊会感测器放伫产水内底，种田的人伊就唔免讲逐工拢去看产水。专家表示，智慧科技除了会当解决人口老化，嘛以饮食环保做主题，利用机器准确来抗治疗，减少浪费，嘛减碳。环境部鼓励时代会当学习这款科技，使用起来拢真简单。希望利用智慧科技来改善人口老化、气候变迁的问题。记者第阿选谢桂林台北报道。